各位心理大佬们，教大家分析一个中考试状元因为别人的咳嗽声音导致无法专心去学习的心理案例。就用这张图啊，就是人有两个大脑，一个是理性脑，一个是基因脑。那基因脑掌控人的一切啊，理性脑是他的狗腿子。他向我发来的诉求是，俺妈说我现在好像应该是高二吧，他说我听到旁边有人咳嗽，我就心里面一下很烦躁，我就无法听课了。我就心里面越来越烦的时候，我就这个咳嗽影响了我听课，然后我就无法耐心听完课之后，然后下课之后就心情更不爽，然后等一会儿又一咳嗽吧，他又爆炸了，这样就是闷闷不乐。回到家之后也不知道该怎么解决，一想到自己的课程被耽搁了，就越想越气。又过了几天呢，他发现前面有个同学在那抖腿，就是椅子上抖腿，他也觉得影响到自己的学习了，让他感觉很生气，反正就是无法专心去学习了，心情久久难以平静，就无法再回到自己的专心那儿，就是很有情绪化。他就找我说，妈说我这个问题是咋回事呢？怎么回事啊？各位来猜一下，用这张图来解释一下怎么回事。你可能有点懵，没关系啊，从今天开始我教大家啊，你绝对可以成为世界上最顶尖的心理学家。就是套公式，人类的所有问题都是基因脑造成的，而基因脑的什么造成的呢？基因脑害怕自己会死亡，向他发出的焦虑情绪所造成的。就这个答案。万能公式啊，焦虑，啥事儿都是焦虑，你记住，为什么焦虑？因为基因脑觉得这个事情是什么？有死亡的危险，就这么简单，有死亡的危险。焦虑是一种紧张状态，就是战逃反应，就这么简单，没有任何其他问题。那问题来了，对吧？你先知道他的病根了。那问题来，那病根和他这个听到别人咳嗽和他的死亡有关系吗？你好像八竿子打不着，对不对？是不是啊？咳嗽不会让人死亡的，是不是啊？但是他就对这个咳嗽特别敏感。所以答案是什么呢？很简单，我立马就问他一句话，说明他已经受到了死亡威胁，而咳嗽仅仅是一个什么外在的一个导火索。那他的作为一个学生，他受到的死亡危险能有什么呢？我当时立马就问了他一句话，我说你最近就两个点，要么是最近熬夜不运动导致自己的身体特别虚，然后呢就是处于已经是能量特别低的时候，受到了身体基因自动会检测身体能量有点低，有死亡的威胁，这是第一个。要么就是第二个，学习压力特别大，就这个可能这个特别想学好，然后呢又学不好，压力特别大，快爆炸了。压力大，什么叫压力？压力就是一种威胁呀。你要学不上去，你就要死了呀。基因判断，你要学不上去，那就死了呀。他已经在死亡的边缘了。这个时候，有人一咳嗽，咳嗽意味着什么？它影响我学习，所以立马就把这个咳嗽当成一个敌人了。你看，我本来就已经压力大到要爆炸了，你还咳嗽，耽搁我听课，于是所有的怒火都转向什么？这个咳嗽了。实际上和咳嗽有关系没关系，是他自己已经在爆炸的边缘点了。然后我问了他之后，他说对，马老师，他是初中的时候是他们当地中考的市状元，肯定是进了他们当地最有名的高中。然后在这个高中高一刚上去的时候是班级10几名，因为来的都是各个地方的什么天之骄子。但是到了高一下的时候，他奋发图强嘛，就考到了他们年级第3名。现在高二刚进去之后，结果又掉下来了，又掉成10几名了。然后他特别想考年级第1名，因为他在初中，你想中考的市状元，那肯定当时都在学校里面都是初中都是一直在前3的，所以他高中也想着我应该恢复我这个地位。结果呢，他好不容易爬到第3了吧，又掉下来了，他就很慌，他觉得我要使劲，我想方设法把这成绩弄上去。他给自己的神经绷得特别紧，而且目标一下定得特别高，10几名直接变成年级第1，这差距太大了。于是他发现怎么都上不去的时候，
他就特别在乎，他想争分夺秒的，就是想方设法把那成绩往上搞，把自己的神经就是压力绷得特别紧。这个时候稍微有一点点影响，他就觉得你看，哇靠，我本来都已经听课对吧，都上不去了，你还一吵我，影响我，让我分心，我更上不去。然后就觉得这个咳嗽这是敌人，于是这个基因就觉得，哎，完蛋了啊！现在阻挡在我们第一名的只有一个东西，就是别人的咳嗽，它是个干扰项，这是我们的敌人，要跟他干架，所以就对别人抱怨呀，脑子里面想东想西呀，情绪就是敌人了怎么办？那肯定紧张呀，就开始烦。什么叫烦躁？就是心跳加快呀，就恨不得要么就干架，要么就逃跑，导致他的注意力无法去听课。越无法听课呢，他成绩肯定会往下掉。他一下课，哎，好多地方都没听懂，作业不太会做，就更烦了，觉得这个敌人更严重，所以他就老是要盯着这个咳嗽。这个病如果再发展下去啊，后面他就会变成什么？他完全上课没办法听课，他的整个在上课期间，他的脑子那个神经一直都在干一件事情，他就说我有个敌人就是咳嗽，我一定要把它消灭掉之后，我们才能考到第一名。所以你现在给我的所有的能量都用来消灭这个敌人，他就会一直耳朵竖得轻轻的就听，就没有咳嗽声，稍微有那么一丁点，比如说的一声，你就感觉瞬间他就说是不是咳嗽？是咳嗽，赶快保持紧张，要干他。但是现实我们又不会干他，但他紧张情绪就在那放着。再到后面，对吧？那就没咳嗽的时候，他都在那什么预测下一次咳嗽什么时候发生。他整个上课是完全无法听课的，甚至一天都无法听课。他已经泛化了，包括别人椅子抖一下，他都开始觉得有问题。这种再严重一点，就直接学习学不下去了，成绩越差越焦虑，越焦虑越对这种声音敏感，最后直接就学业就很差了啊！可能最后考的也不咋样，考个普通大学进去之后，大学对这东西还是敏感，因为他神经已经变成那种敏感化了，就对任何一点点就是外界的刺激啊，他都觉得是对自己是一种威胁。这一切都是他的基因脑在运作。我说了，人的这个大脑这个基因脑呀，他不懂的，他是几千万年很古老的一套系统，非常古老，就是很愚蠢，他只有负责保命，知道吧？一有个啥事儿就开始紧张。而这一切的核心，我们用理性一分析就知道了，是他那个目标定得太大，把自己的这个神经给绷得太紧，就是他定的我还要继续回到第一名，而现实是他是10几名到第一，对吧？差距太大，所以我们给他纠正了，他现在应该是让自己成绩保持在20名，这就没啥压力了。你想20名，那我问他20名能做到，他说这轻松的20名，我甚至对吧不听课都可以啊。那别人什么咳嗽影响不影响，这就是已经是什么非常非常就是无关紧要的事情了。它的根源就在一个上面。哎，你要说我必须要考第一名，那确实谁要是吵我，他都是我的敌人。但如果你说我就10几名，我就10几名呗，甚至我20名都可以接受，那就 OK 了，这样就脱敏了，就再去学校里面就不会那么强了啊，那么强的那种害怕感。但是呢，我们为了让他这个基因脑更放心一点，还是要做个实践。我说你现在去拿个网课嘛，拿个笔记，拿个本子，在那听网课，就像那老师在讲课嘛，你专心的去听，对吧？然后这时候让你家里面的人父母在旁边咳嗽，哎，一咳嗽他肯定情绪一下会被拉过去，但这时候你就告诉自己，我现在对吧，拉过去又咋了？我考个20名还不是轻轻松松的？首先手放在腹部，然后这样告诉自己是很安全的，没必要紧张。我又不是考第一名对吧？20名有啥紧张的？不用紧张。拉回到现实之后，然后注意力再回到什么那个黑板上，然后呢听老师讲的是什么，然后边听边做笔记总结，就是注意力拉回到你的现实中的时候，人一次只能干一件事情，他就无法去在乎旁边的声音了，懂了吗？他就拉回到现实上去做了。这样多做几次脱敏之后，他就慢慢随着每一次练一下，他就对那个声音就越来越拉回的更快了。而他以前是一有声音他就开始脑子进入那种焦虑的幻觉啊，怎么又有声音呀？这个声音会耽搁我学习呀，再下去我怎么办？他就已经到了幻觉的状态中了，他脑子注意力全部在想着这个声音耽搁我学习，我以后考不上什么好大学了，怎么就想那些玩意儿去了，完全听不到老师讲课了。现在我们是有声音啊，我考20名，这个声音对我影响不大啊。你只要手要放在腹部，必须要拉回现实，
否则他在那个焦虑的幻觉里面已经想着我怎么办啊？这个咳嗽怎么又出现了？手放到父母是可以让你拉回到现实，然后注意力想着，哎，刚才老师讲啥了？哦，这个啊，懂了吗？做笔记，注意力集中到这儿，那些声音就已经淡化了。这样经过强化，可能练个20-30次，模拟20-30次、30-50次，再去学校里面真实的一练啊，就发现哦，也就那样，这就很快就可以解决。这个孩子就是他咨询我们的这个时间比较早，就是他这个还没有发展成那种强迫症那种病态化的东西。这个如果不去及早干预啊，他后面就会发展成那种说，甚至完全上不了学，只能在家里面待着，上学上不了，工作不了，他就脑子完全那个神经已经崩坏掉了，就是过度反应、过激反应，就会影响他的智商呀、学习、工作一塌，所有都是这样。而解决方案就这一个。他基因脑他觉得你会死啊，就觉得这一定要考第1名，对吧？好像考不到第1名就好像活不下去。我们一判断，对吧？现代社会又饿不死人，你考个20名也能活下去，为啥一定是第1名呢？你看，对吧？第二个就验证一下嘛，做几个模拟 ，OK 了，这事就解决了。学会了没？啊，我们后面还会发更多的案例。有些人可能是不是曾经受过这样的，结果你没有好好做干预，所以你的发展严重了，但没事儿，严重了用这个同样可以解决。那10年的暴饮暴食的，这2天都已经兴奋的要死啊，早已经不暴饮暴食了，何况你这小卡拉米，对不对？